好啦，瀨尿牛丸，即有牛肉濃香，又有蝦肉的鮮甜，食時汁液順嘴角流出，產生瀨尿的效果。相關由來，著名笑星周星馳主演的《食神》和武打童星釋少龍主演的《食神》影片，將此丸的活力與特色演繹成了一段傳奇，曾掀起一股瀨尿牛丸的美食風暴。片中話瀨尿牛丸為港島名吃，創製於清朝順治年間的古鎮松江黃氏家族云云。事實上，這個菜式是由這套電影的顧問、香港已逝世的名廚陳東師傅創製的。上世紀90年代，曾成為陳東記菜館的招牌菜。製造方法：一、豬肉皮自淨，飛水後切成小丁，然後放入清水鍋中，加入生薑、大蔥和料酒，用大火燒開，再轉用文火熬約2小時，至豬皮融化而湯汁濃掉時，將鍋端離火口，攤涼備用。二、牛肉標淨血水，刮淨筋膜，放在蘸有乾淨豬皮的菜燉上，用刀背捶成蓉。瀨尿蝦去殼，取淨蝦肉洗淨，用刀剁成蓉。三、將牛肉蓉放入碗內，分多次加入熬好的豬皮湯，要等牛肉蓉把加進去的湯吸收完了，再繼續加湯，且邊加湯邊攪打，直至將牛肉蓉攪打成勁，再加入鹽、胡椒粉、濕生粉、香油攪勻，即成牛肉丸。四、將剁好的蝦蓉倒入豬皮湯鍋中攪勻，重上火燒熱後，再調入鹽、胡椒粉，然後將湯汁撈起鍋，倒入方盤中，入雪櫃冷卻凝固，取出切成1厘米見方的丁，即成瀨尿蝦餡心。五、取一份牛肉粒，包入一份瀨尿蝦餡心，然後搓成直徑約3厘米的圓子，即是瀨尿牛丸生胚。最後下入燒滾的鮮湯，鍋中浸熱即成。色澤鮮豔光亮，肉質幼嫩爽口。把瀨尿蝦去殼，起肉時必須戴手套，用剪刀先去蝦頭，貼蝦肉，
兩邊去針刺，再用小刀起肉去腸，為保存蝦的鮮味，不宜沖水太久。呢個就瀨尿牛丸啦。拜拜。